上面的照片都不一样，我可以告你，知道吗？投币，投币，投币，投币。你们可以投币，但不能做。两只老虎，两只老虎，跑得快，跑得快。闹鬼，吓死！什么叫他们已经死了？他们看起来像死人吗？这间旅馆是你们的梦想吧？只要这间旅馆在，我就觉得他们也还在。一，拼命去做。二，一定要好事发生。三，二一 ，Hello， 大家对观众朋友大家好。就这样，很自然。金小金这个名字也很可爱啊，是为什么会有这么可爱的名字？因为我一直想写，就是我那时候要写第一场戏，其实就有一个，我希望有点玩一个双关语，就是你姓什么，然后会有，不是我们会常常讲切那个字，对，我想说干脆姓切好了，对，就只是非常简单而来的。那姓那叫小金，是因为我一直想拍一个金发的高中生，就不知道为什么的，没来由就想拍一个全金发，然后。去学校上课很突兀的一个高中生，然后就是既然金那就叫小金好了，对，所以就是从反正是从头发的颜色去延伸出来这个名字，对。那刚刚庭湖其实就有讲到，因为刚刚导演是希望你可以染全金发，但这也是算是你第一次尝试这样子破坏自己的头发，对吗？对，其实过程中蛮不舒服的，就是会有，因为在漂成导演要的颜色的。过程中有一些沟通，然后比如说可能要漂到多淡的颜色，然后再染成亮一点的金色，所以对发质的摧残有点严重。那怎么办呢？像可是现在看起来不会耶。现在因为全部都长完了，然后丢光。哦，真的、啊？所以那时候是真的有职业伤害就对了。那时候有点比较容易断发。哦。对，然后可能毛囊里面的发根。比较少。你有因为这样子就是必须要联系的关系多久要来一次吗？我们那时候有先让他有点，就可能也是因为喜剧片的关系，我们就让他有点黑黑的一小节。不是嘞，啊？被吐槽。是因为那个啦，就是因为你要全金的话，你要联系，它会不断的长冒点冒点，所以我们干脆就是把先让他留一点点，比较好联系。哦，原来是比较好联系。我原本以为是有点像布丁头那样，然后比较搞笑。哦。对，有讲过说，其实你很怕恐怖片，你过去你自己不敢看恐怖片，你也不想拍恐怖片。对。那这一次为什么会吸引你参加这个剧组？虽然它是一个喜剧片，但它其实是有阿飘存在的。就是因为其实看了剧本，我觉得太有趣了。然后台湾这种题材真的非常少，然后我们演员可以被这样的剧本选到，其实是一件蛮难得的事情。对，然后那个时候就觉得说，哎，看了剧本觉得惊悚，然后又觉得还蛮开心。重点是它其实是一个很温暖的一部片子，对我来讲，对里面的内容，然后所以就接下来了。嗯，而且你里面有做很多真的是第一次的尝试，对，蛮挑战的。对。就像我自己一直很想要学挡车，因为我觉得女生骑挡车很帅，可是因为就是身高碍于身高限制，但是剧本里面有要求，就是小铃木是要骑挡车然后送瓦斯，所以就有去练习。 对，那时候就看我在片场，然后就一个小女生就骑了一台很大的机车这样子。对啊，其实瑶瑶扛瓦斯桶跟骑挡车整个搭起来就是很完美啊，真的觉得我一直觉得很漂亮，我很喜欢，就是因为这个角色比较有点特殊，对他，他非常怪，对，然后瑶瑶的，这是你对瑶瑶的印象非常怪，就是因为他把这个角色演到非常的可爱，就是原本其实我对这个角色有一点无法想象他会长成什么的样子，对，结果瑶瑶的加入之后，真的把这个角色整个他丰富化到。哦，我每次看到都觉得好可爱。我早上今天在饭店吃早餐，然后看到瑶瑶走过去，我想啊，小铃木就是还是每天都被萌到。对对对，就是他，即使他那些什么扛瓦斯、骑挡车，其实只是就是好大的加分。对他不会是看起来很粗很怎么样，因为他还是在里面，你看装扮嘛，对，毛茸茸的呼吸，对，好可爱。我就是很喜欢这样的一个角色，他是在里面画龙点睛啊。
然后也比较关键一点。对，他是真的王思彤吗？还是其实剧组有帮你做道具啊？那个有算道具，那不是好像真的就是空瓦，就是它只是里面没有装真的瓦斯，但是它就是瓦斯桶，是真的是有重量的，因为好像是应该我忘记是空的，就还是对，还是十几公斤，加起来应该20-30公斤吧，两边。哇，那你怎么去克服这些呢？包括砍瓦斯桶跟起重机这件事。起重机就是硬着头皮，我的头不，我的腿那个有点倒是还好，因为他们找的是比较矮的那种车子，只是在下雨天，因为我们练习的时候都是大晴天，然后正式拍摄的时候那时候是下雨天，然后就会变得比较危险，对，就是在技术性上面，对啊，我会自己比较紧张啦，但其实他们安全措施都做得非常非常好。其实下那场雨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帮助，就是大加分，对，我想也是。的氛围对不对？是漂亮，就是刚好衬托了，多美啊！这雨中有霓虹的感觉。对，毕竟这部片还是一个恐怖片。你们在拍摄的过程中有真的遇到什么灵异事件吗？真的然退后了，觉得害怕了吗？都不想在我旁边。我们这个过程当中其实都一直还算顺利。对，那真的大家如果到电影院看电影的时候能够可以用鹰眼看出什么的话，那欢迎告诉我。对，我也很想看看有没有。对呀、啊，而且现场的气氛比较多，会是在我们琢磨于喜剧的部分会比恐怖的上面会更多。其实我觉得道具蛮恐怖的耶，就是一些手脚跟头发这些，我会觉得，对啊，就是有血丝，然后透透的，因为他们道具真的做得非常非常厉害，就好像真的烂掉的手之类的，好像不能再讲太多。对，那就拜托各位观众到戏院来支持我们窃小金家的旅馆。然后正式开张的日期是7月12号，欢迎大家进戏院一同观赏。